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小哥的棒球夹克，我是主播安祖哥。今天推出全新的棒球单元，中职看门道。俗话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今天就由我安祖哥带大家来中职看门道。首先第一集，我们就来探讨9月28日教师节这一天，在新庄棒球场的富邦悍将跟中信兄弟的比赛。比赛来到四局上半，一人出局，一二垒有人。那我们看到打者陈伟汉这球打得很漂亮，正常来说应该是一支穿越的一垒安打。为什么我要说应该是呢？因为我们看到二垒的跑者陈子豪陈大哥竟然没有往三垒跑，而是回去踩二垒，等到球落地形成强迫进垒的情况之下，他发现的时候已经没呼咯。这时候左外野手轻松的就把球给传到三垒，封杀了陈子豪。在重播的画面里面，我们看到富邦的游击手李宗贤，他看到这个球他根本就没有机会接到，于是他就想说干脆我演一下好了，我就假装接到球传二垒，想不到这种无心插柳的动作之下，竟然把陈子豪给骗到了。至于说这个发生跑垒乌龙的陈子豪呢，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球打出去之后，他没有全程的注意球的位置，然后后面就只有把目光放在防守球员的身上。那看到李宗贤做出这个假动作传二垒的时候，他就以为啊接到了，所以就赶快要回去二垒踩垒包。等到他发现的时候，已经没呼了。所以说呢，我觉得在这个跑垒上面，他必须更要去专注球的位置，再来做判断跑垒。至于这个play 呢，我不得不称赞富邦悍将的游击手李宗贤，他的守备观念非常的好，脑袋反应很快。以前基层的棒球教练都会提醒防守球员，在打者球打出去之前，你要先想一下说，现在垒上有几个跑者，那如果等一下球打来我这边，我接到球之后，强劲的球我接到怎么传球，软弱的球我接到要怎么样传球做防守。那像李宗贤呢，他看到这球他根本就没有机会接到，他想说我就做个假动作来骗一下跑者。这些基本动作都是经过些日积月累的一个练习跟比赛才可以做出来的一些反应。我相信很多老球迷可能会跟我一样想到一个老前辈，就是我们的东哥黄宗义。很多人会先想到的是2008年兄弟象跟新农牛的一场比赛，当时兄弟象的新人李正南打了一个三垒方向滚地球，三垒手爆传一垒，正当全场的爪迷很开心在欢呼，觉得可以攻占到二垒的时候呢，结果发现到我们的李正南竟然停在一垒垒包上面。大家都很错愕的情况下，我们看到慢动作重播才发现，哦，原来是我们的东哥他竟然做了一个假动作，假装要接球刺杀跑者，所以就把我们的菜鸟李正南给冻结在一垒垒包上面。而我另外印象更深刻的则是职棒9年，同样还是新农牛对上兄弟象的比赛，同样的还是兄弟象的菜鸟，当年新人年的陈瑞正站在一垒垒包上面，打者则是我们的棒球先生李居民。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李居民打了一个二垒后方的德州安打，原本是他那一年球季的第一支安打，结果呢我们陈瑞正竟然没有往二垒跑。大家很错愕的情况下，我们后来发现到原来又是东哥这个老奸巨，而不是老经验的球员，他做出了一个假装要接内野高飞球的动作，把我们的陈瑞正给骗回去一垒了。最后陈瑞正只能带着一脸黑人问号的表情走回休息室。好，那我们把场景拉回到9月28号的这场比赛，我们可以看到富邦悍将的游击手李宗贤，他展现出了非常好的一个判断跟防守。我想这归功于他扎实的基本功训练之外，搞不好他也有看过东哥的影片吧。至于跑垒者来说，你除了看完指导员的一个暗号之外，你就要开始观察投手的一个动作有没有要丢牵制啊，然后同时余光也要去看一下你身后的防守球员的相对位置。很重要的就是在球打出来之前，脑袋也要先想一下，等一下球打出去我要怎么跑。当队友球打出来之后呢，你就要看球怎么飞，球往哪里飞，不然最后可能就会像我们的陈子豪一样，一脸黑人问号的表情走回休息室。好的，以上就是为各位带来的中职看门道，我是安祖哥，咱们下次见，拜拜。